今天一天你们都将陷入和大脑的较劲。我是男嘉宾来的，明明已经感受到喜悦，但是我要控制住。在延迟听到自己声音的情况下，你能好好说话吗？新闻演播厅莫干山路111号。特别疲惫的时候，你的大脑的注意力会下降。我为什么点不对呢？下意识，这是一种控制不住的大脑驱使。哇！